在就是一点一点一点那种温暖一点那种一点点打开的。一起向未来音乐短片第二波阵容公布。2月1日全网发布，电影频道首播。北京2022年冬奥会和冬残奥会口号推广音乐短片《一起向未来》唱响者名单：成龙、陈坤、邓超、黄渤、黄晓明、李冰冰、李克勤、李宇春。林子祥、刘德华、刘烨、任贤齐、容祖儿、舒淇、孙楠、谭咏麟、王宝强、维维、吴京、谢霆锋、姚晨、杨千嬅、叶倩文、曾志伟、张杰、张靓颖、张韶涵、张学友、甄子丹、周迅、陈飞宇、陈伟霆、关晓彤、黄景瑜、景甜、林允、刘昊然、欧阳娜娜、王嘉尔、杨幂、杨紫、易烊千玺、张小斐、张艺兴、郑恺、朱一龙。这次跟大家一起演唱，会有一种一起向未来里面一起的这个感觉，跟大家一起为冬奥助力。这首歌给到我的感觉像是全国的人民手牵手一起为我们冬奥运动健儿加油的感觉。在就是一点一点一点那种温暖一点那种一点点打开的。有两个音，这上面写的都是。因为你很专业，在录音棚里面的所有的老师们，可以一直在帮助我完成这首歌。然后比如说一些发音啊，比如说一些要注意的点啊，所以特别感谢整个团队。情绪整体的感觉就是特别青春向上，对世界充满爱。就是听起来非常的激动，然后因为这个是给冬奥录制的歌嘛，所以我在录的时候我都能感觉到那种在虽然还没有比赛，但是为他们加油，为运动员加油那种心情。你可以唱一段那个合唱那个部分吗？就是来就是要给全体，就是跟着这个音乐的节奏，因为自己在那边很熟悉。
最后一个欢乐颂的一个唱歌，然后那个歌曲里面的。就这种轻轻松松的，他跟音乐版本，就因为他是大合唱嘛，就像一个欢乐颂一样，最后把整个气氛打开，好吧？前面的这种情绪啊，能够展开，后面特别就是后面特别好。非常荣幸可以参与这一次的拍摄，觉得其实用音乐来传达这些美好是一件特别有意义的事情。